美莹，在全体猕猴及党员的见证下，愿此生与自治党党工吴浩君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是猴年，其实我跟我先生已经交往13年了。那我们其实是特意挑在猴年要结婚的。其实我们已经好几年前就在讲结婚的事情，但是因为我很热爱猴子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就特意挑在今年要结婚。然后今年刚好也是猴年，其实对猴子的负面消息实在是很多。那我们希望借由这次的机会，让大家可以用不一样的面向来看台湾猕猴，然后也算是给猕猴一个比较正面的消息。